好，那么呢，我们持续带你来追踪戴纳斯台风目前的最新状况。我们首先来透过雷达回波图，可以来看到呢，基本上啊，台湾的中南部还有花东都是被水汽给笼罩的，代表说呢，这个雨势将会越来越大，大家可要小心警戒了。就是因为呢，台湾将会持续受到这个台风还有外围环流的影响哦。那么气象署也是发布了豪雨特报。好，我们首先来看到呢，最新一报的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目前呢，青台戴纳斯位在鹅銮鼻的西南西300公里处，速度是以每小时17转22公里，是移向东北转北北东来进行，而中心的风速是每秒28公尺，10级风。好，另外的话呢，7级风，暴风半径是大概来到120公里哦，可说是这个暴风半径、暴风圈可说是越来越扩大的迹象，而且强度也是越来越强。另外的话呢，陆上台风警报这个警戒区也是呢是向北是扩到了新竹以南，还有呢澎湖一带哦。所以说呢，这一些地区的观众朋友可都要小心警戒了。好，我们再看到呢，其实啊，可以从它的这个未来的这个路径来看呢，其实在周日到周一上午是最接近的，而在今天晚间呢，这个台风中心将会呢接近澎湖，各地也要留意有这个大雨和阵雨的状况。另外的话呢，花东、澎湖、嘉义以南会有下豪雨的状况，西半部、澎湖、马祖也要慎防有这个强风的情形。好，接下来看到的话呢，在现在的话呢，目前这个累积雨量可以来看到，主要是集中在台东、屏东会有这个下起雨势的状况。但是呢，在接下来越接近白天，还有接近中午呢，在这个中南部一带啊，将会呢这个雨势将会越来越大了，所以说大家真的要多加的留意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到呢，那接下来这个雨势又会是怎么下呢？来看到在今天的话呢，清晨风雨就会渐渐的增加了，南部台东会有一些局部大雨，而且沿海就会有阵风。而到了呢，在今天白天，台风就会很接近了，所以说全台要慎防强风豪雨。可以来看到呢，在南部花东风雨会比较强，中部澎湖风雨渐增呢。好，到了今天晚间到了明天礼拜一上午的时候呢，可以来看到主要是澎湖还有西半部会有一些风雨是很强劲的状况，而马祖也是风雨渐渐的增加，而直到明天礼拜一下午的时候呢，风雨才会渐渐的趋缓，而沿海依旧还是有一些强阵风，但是马祖在礼拜一风雨依旧还是很大的状况，所以说呢，大家还是要特别的留心，到明天都还是不太能放松警戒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呢，其实这个路径来看这个预计呢，气象署是表示是会北上，在台湾海峡中线以东是靠近西半部的陆地，估计呢是沿着台湾海峡北上哦。但是呢，这个模式有分歧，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偏移的情形。而其实像这样子的台风路径真的是百年罕见，并且是很类似2012年的泰利台风，当时真的是全台强风豪雨，还有这个没有上班上课的状况哦。所以说，在接下来这个台风，大家还是要多加留意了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